Hello， 沈阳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陈哲远。哲远今天帅不帅？爱不爱他？想问问，谢谢。开心吗？虽然沈阳挺冷的，然后也是第一次来这儿，但是感受到了大家的热情，很开心。是很想加油。那想问一下哲远，其实呢？就比方说他不会追随潮流，然后他会以自己的一个方式跟态度来表达，这就是所谓的不需要别人的馈赠啊，自己去做这个占星者，然后成功啊，然后跟圣龙来一起生活无阻拦。这样脸颊比